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奥雷，今天带来恐怖大师系列第二季的第六集《毛皮》。一晚，一对父子来到了迷失森林的深处。传说在迷失森林的深处有迷失之城的遗址，在遗址范围内生活着一群浣熊。某位一直守护着森林的修女曾经说过，浣熊是迷失之城的哨兵，外人千万不要进入遗址范围，不然很可能会招来不幸。之前父亲曾经进入过该区域，并没有得到任何惩罚，所以他认为修女只是在危言耸听而已。儿子本不想去，但在父亲的不断鼓励下，他还是硬着头皮进入了该区域。原来父亲早就盯上了这里的浣熊，之前来时他在这里布下了陷阱，现在是收获的时刻了。浣熊被陷阱束缚，因此没有任何抵抗之力，有的浣熊为了活命只好选择自断手脚。父亲觉得这挺好笑的。两人剥下浣熊的毛皮后发现了修女，于是他们只好绕道。毛皮的质量超乎寻常的好，没有任何瑕疵，简直完美。父亲对此得意万分，哈哈，这次要发一笔小财了，你看看这些浣熊全都长一个样，就好像是一家人一样。儿子隐隐感到不安，总感觉有危机来临，但父亲却安慰道，没事的，不要胡思乱想。随后父亲联系上了某毛皮作坊的老板杰克，他一再向杰克保证这次的货完美无瑕，杰克才答应上门取货。另一边，儿子在处理浣熊毛皮时被毛皮的美所折服，很快就陶醉其中。思考了一阵后，他突然下定决心，拿起了球棒，用球棒叫醒父亲后，他连砸数下将父亲砸死。刚才父亲教过他砸死浣熊的技巧，现在他现学现用，用学到的技巧结果了父亲。杰克来取货时却不见父亲应门，门没锁，所以杰克也没有客气，直接开门进入屋内。来到地下室后，他被浣熊毛皮的美所震慑，天哪，世上竟有如此完美的毛皮，如果莎拉穿上的话一定很好看。随后杰克发现了儿子的尸体，原来儿子是自杀的。这样说的话，之前他杀死父亲很可能是因为他受到了浣熊的诅咒。虽然儿子和父亲的死相极惨，但杰克并没有多少害怕，反而认为自己得到了发财的机会。这么好的毛皮加工成成品的话，一定能卖个好价钱。员工们见到这些毛皮后却和杰克不一样，他们表现出了恐惧和厌恶，这让杰克很不爽，哼，这些人肯定是吃坏了肚子。杰克十分迷恋夜总会里的舞女莎拉，为了莎拉他拼命地赚钱，希望有朝一日能带着莎拉远走高飞。虽然莎拉很不喜欢他，但他从未想过放弃。为了哄莎拉开心，杰克决定举办一个时装秀，用浣熊毛皮来做时装，而莎拉便是他的唯一指定模特。杰克怕员工会毁掉毛皮，因此下了死命令。深夜，负责剪裁毛皮的员工突然精神错乱，当了一回开膛手，不过开的却是自己的膛。毛皮完美是完美，但数量有限，如果有源源不断的货源的话，杰克马上就能当富豪。经过助手这一提醒，杰克立刻回到了父亲家，他想知道父亲是在哪里弄到的浣熊毛皮。事情出乎杰克意料的顺利，狩猎地图竟然就这么明晃晃地挂在墙上。根据地图的指示，杰克找到了迷失森林里的遗址，不过他没有立刻进入，而是找到了住在附近的修女。修女一直在等杰克，所以在见到他后立刻将他带进屋内。经过修女的介绍后，杰克并没有害怕，反而叫修女卖给他一些浣熊，这样他就能利用浣熊来繁殖后代，创造出源源不断的货源。他这席话使修女勃然大怒，你一定就是之前的偷猎者吧，我要惩罚你。多么克萨拉姆，多么克萨拉姆。回到作坊后，杰克才知道这里发生了命案，负责缝制浣熊皮的女工在凌晨时突然发疯，她用针线缝上了自己的五官，最后窒息而死。杰克要求助手不要把事情闹大，一定要想办法息事宁人。虽然助手提醒这有可能是诅咒，但杰克根本不信。莎拉对我的态度已经开始好转，我绝不能就此放弃。大衣制作完毕后，杰克立刻带着他来到了莎拉家。莎拉本不想开门，但在看到大衣的那一刻，他就再也无法控制自己。我等你很久了，你终于来了。之前莎拉还在怀疑杰克的话，现在他完全信了。此时杰克掌握了主动权，他开始用大衣来要挟莎拉，我刚才找了好几个模特，他们都挺适合这件衣服的，不要选他们，选我，选我。完事后，杰克突然说想找一个锋利点的东西要洗一洗，这话让莎拉感到莫名其妙，不过管他这么多，反正大衣已经到手了。随后杰克找到了一把刀，用刀切开了自己的腹部，原来他是想把自己的皮切下来给莎拉穿。诅咒已经应验，杰克得到了应有的惩罚。我所做的一切都是因为你，你不准跑。
虽然莎拉及时逃进了电梯里，但此时的杰克已经陷入疯狂，根本不把自己当人。等警察赶到时，二人早已双双离去，电梯里犹如人间地狱，鲜血和残肢碎块遍布其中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接下来是微博问答环节。请问奥雷贴的是什么膏药？上次发完视频后，很多观众问我用的是什么药，其实主要是我伤得不重，所以医生开的都是一些基础的药。不过我这个年纪腰就出毛病的话还是很麻烦的，这种和胃病一样没得治，只能靠自己平时多注意。另外药这种东西不能乱用，所以我也不敢推荐，要是耽误病情的话麻烦就大了，我建议还是去医院看看比较好。就聊到这里了，我是奥雷，我们下次见。非洲日本你们大家我不伤，鬼子危害好大，绝不支援他，麒麟必不缺乏，八天粮食我必须发，庄稼没有克拉，我怎么亩产千把，我要产金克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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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西。